福福最近没惯呢，这不吃那不吃，所以我现在就带他去上一节饲养品的课。欢欢，吃饭去吧你俩。到啦，快5个月了，这还是他们第一次见面。他叫蛋挞，当时遇到的时候，肚子上绑了一根粗粗的麻绳，勒到没有我手脖子粗，很气愤的解开。喂完他犹豫了下，还是准备起身走开了。可是你们能懂吗？也是考虑到他没啥野外生存能力，就这样带走检查、治病隔离到现在。当时他特别瘦，皮包骨那种，我想着法的想让他长点肉肉，但吃什么都不适应，还专门给他挑粗蛋白少一点点的粮，但那个是不怎么长膘的。直到卫士有了新出的关键营养 LI20，我感觉适合他，因为它不仅有高蛋白、82%的鲜肌肉，最重要的一点是他做的这个夹心冻干是将营养品注心。这个芯儿呢，它里面是卫士研究院研发的猫头源益生菌，而这个益生菌是从平均年龄20岁的猫猫身上提取培养的。虽然这是一个广，但我看到确实挺心动，因为它就好比猫喝猫奶比喝牛奶更适合一样，猫同源更适合猫猫体质，特别是它这种小猫，这样能保证它的营养。到目前为止没有出现不适应的现象，喂得挺放心。福福的饲养教学课也是上成了，你看这嘎嘎炫，一眨眼也挺快，近5个月过去了。我又把它带回捡它的地方，不知道它还记不记得，这里好像什么都没有变。你还有印象吗？长胖了，过来过来。但变了的是，这次绑在他身上的是我可以牵着他回家的牵引绳。